那继续。反正这俩肯定是排除，这俩肯定不是了。对，这个郭老师您继续，我来啊。对，好，我可爱看这个，你来吧，我闲着都闲着。哎，咱们让郭老师找出谁是大忽悠。行，欢迎收看辽宁卫视，到底是谁啊？不是这节目啊，不是啊。这回又怎么着？这个老少这哥四个来，请出来一下，对自己要有自信啊。我一说男的你就往外站就行啊，来，好，请四位撅着，哎，不是啊，不叫撅着，那叫俯卧撑，那叫什么，趴着呀，来，都趴下，快点，来，快点，来，闲着也闲着，来，有什么吆喝的，对了，好，得起来，这躺着不行，起来，那叫躺着，那不行啊，一会儿涨潮了淹了就得啊，啊，俯卧撑都会吧，啊，哎，对对对，玉安给他们做个示范吧，啊，对对对对，这属于反俯卧撑啊，对，好，好，啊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他也就能做仨了。那个郭老师，这个我可以弃权吗？这个，为什么？为什么可以？不是我腰不行。做笔成样，哎，啊，哎，一个两个也算您完成了，好吗？好嘞，我们协助调查啊。对对对，来，越多越好啊。俯卧撑，我们做俯卧撑，你就知道我们。我就能知道谁是你媳妇了。OK 了，来，三二一，开始，开始。好，那个咱聊会儿吧。来吧，这个我一。一二一二一，哎，别累了，不行不行，让哥们儿这样，不行，怎么这么大岁数啊？哎，我累着了，知道了知道了，我知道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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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呀呀哎呀哎呀，别累，知道了知道了，这五个人是五口子，嗯，哎，才五口子，这属于是一个茶壶配了四个茶杯，知道吗？我收回我刚才那句话，不是烫头的现在吸引人啊，不是准行这个，这光头怎么看出来的呢？他不是他媳妇儿，他不会心疼。你想，就冲王老师长得不是累死了，你往心里去嘛，是不是？为什么受伤的总是我？如何才能找到我的梦？我猜对了没有啊？猜对什么呢？还有这么猜的？不对啊，啊，解释一下，好，怎么回事？到底那个这我是最清楚的，那你说说呗。他这里有一个是他老丈母娘，啊，还有一个是他小姨子，那个小姨子啊，还有一个是他俩就原来是在一起的，后来上完了吗？哦，解体了，再我就不说了啊，你也不用说了，好吧，那这个好，猜到现在最后的成绩是零，好，谢谢，表演节目。